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之时，毛主席曾提出让宋庆龄担任中央政府主席，但这一提议很快就被党中央其他领导否决，尤其是周总理坚决持反对意见。按理来说，为中国奉献毕生的国母宋庆龄理应得到党的优待，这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不为人知的实情？与宋庆龄关系一向融洽的周总理又为何极力反对？一提到宋氏三姐妹，在国人的脑海中可能一下子浮现的是美丽奢侈的三美宋美龄。不可否认，宋美龄的一些行为举止确实给人们留下了难以抹去的深刻印象，但追根溯源，作为中华儿女，我们最应该铭记的应当是伟大的国母宋庆龄。国母之名并非夸张，而是宋庆龄几十年来为国鞠躬尽瘁应得的美誉。1893年，宋庆龄出生在上海的一个实业家庭，而良好的家庭背景使得他有机会前往国外读书，接受先进的思想洗礼。于是，在父亲宋家树的安排下，宋庆龄踏上了前往美国的路途。此后，他遇见了一个影响自己乃至整个中国命运的人。虽然远在异国他乡，但宋庆龄时刻关注着国内的形势。1911年，由革命家孙中山先生领导的辛亥革命正式爆发，腐败不堪的清政府犹如朽木一般，被革命军以摧枯拉朽之势彻底打倒，废除了2000多年的封建帝制，建立了民主共和的中华民国。当年只有18岁，宋庆龄大受震撼，他忍不住挥毫笔墨，顷刻间就写下了一篇《20世纪最伟大的事件》，对这场革命给予了极高的评价。中国革命是20世纪最伟大的事件之一，甚至是滑铁卢事件之后最伟大的事件。这样恢宏的时代立场与政治眼光，令人赞叹不已。小小的宋庆龄对领导这场革命的孙中山先生崇拜不已。而极为巧合的是，自己的父亲正是孙中山的朋友，大姐宋霭龄也正担任着孙中山的英文秘书，这让宋庆龄更坚定了自己追随孙中山的决心。不久，大姐与孔祥熙结婚，英文秘书一职由宋庆龄接任。年轻的宋庆龄并未因为资历上浅而胆怯，相反，他直抒己见，大胆地陈述当前国家所面临的一系列问题，并提出相应的解决措施。而多年的留学经验为他提供了不一样的看问题的思维和角度，这令孙中山先生刮目相看。于是二人开始一起并肩作战，直面革命的枪林弹雨，在乱世的荆棘中绽开出鲜艳的爱情之花。当时希望国家独立的共同政治理想将两人紧紧联系在一起，他们一刻也离不开对方。尽管遭到家庭的反对，但宋庆龄毅然决然地决定跟随孙中山的步伐，努力为中国广大的劳苦人民开辟出一条希望之路。1915年，22岁的宋庆龄与49岁的孙中山在日本成婚。结婚十年，两人积极致力于贯彻实施三民主义，主动与共产党联合，结合时代背景扩大三民主义内涵，以更好地维护革命成果。在这过程中，宋庆龄也看到了共产党为国为民的决心和毅力，同时也看到了国民党在蒋介石统治下逐渐暴露的丑恶嘴脸。他十分清楚地意识到，国民党已经完全沦为蒋介石玩弄政治的工具。面对这一事实，宋庆龄感到极端的无奈与悲哀。恰逢此时，孙中山先生因肝癌晚期不幸逝世，一代国父终于还是离开了他最深爱的人民。当时，宋庆龄一度陷入深沉的黑暗之中，无法自拔。1927年，蒋介石发动412政变，彻底撕开虚伪的面纱。宋庆龄无法再继续忍耐下去了，他不能容许曾经励志革命的国民党政权成为蒋介石的傀儡。终于，他选择了中国共产党，坚定地继续革命，在之后的几十年里，全心全意为革命事业奉献自己。1949年，新中国建立之际，毛主席为何会提出让宋庆龄担任中央政府主席？他究竟为国家做了哪些贡献呢？孙中山先生的离世带给宋庆龄极大的打击，而国民党继任总统蒋介石的勃勃野心更是让他陷入了无限的苦闷与彷徨之中。1925年3月12日，孙中山先生带着未完的遗愿离开了战火纷乱的祖国，他紧紧握住宋庆龄的手，郑重地交代了一世，然后与世长辞。和平、奋斗、救中国是孙中山嘱咐宋庆龄的重中之重。孙先生一生都在为中华之崛起而奋斗，可惜事与愿违，蒋介石的反叛彻底将孙先生的心血付诸东流。在见识到蒋介石的虚伪后，宋庆龄毅然决定退出国民党中央执行委员会，发誓永不背叛孙中山。时间飞速流逝，由蒋介石带领的国民党早已颠覆了孙中山先生的创党宗旨，不断对国内百姓实施压迫与剥削。同时，为了夺取国内政权，蒋介石不惜发动反革命政变，肆意屠杀共产党员。
此时，日本法西斯乘机而入，先后入侵我国北部地区，蒋介石采取的不抵抗政策给了日本更大的可乘之机。1937年的卢沟桥事件正式标志着抗日战争的爆发。而面对国家的内忧外患，宋庆龄沉着冷静，迅速分析当前的形势，积极联系共产党寻求解决方案。他认为国难当头之际，最重要的应当是联合各方力量共同对抗敌人。这种团结抗战的思想与共产党不谋而合，双方立刻商讨相关事宜。即使是在抗战期间，宋庆龄也多次冒着生命危险前往战场。在前线战队中，他那柔弱但坚毅的背影被战士们铭记在心，看望伤员，鼓舞士气，宋庆龄一刻也没有停歇。相比于其他逃往国外的权势，他始终坚守在祖国的大地上。不仅如此，他还在国际上广泛号召友人，帮助中国人民渡过难关。在他的号召下，白求恩、埃德加·斯诺等一大批爱好和平人士来到中国，展开一系列新闻报道和救死扶伤的工作。在国际上，宋庆龄一直享有很高的声誉，各国人士都非常敬佩这位为中国革命事业东奔西跑、不辞辛苦的女性。在那样一个时代下，宋庆龄作为一个女子，却拥有比男性更坚定的意志、更深远的眼光，这已是常人无可比拟的了。而在前线支援的宋庆龄并非只顾眼前，对于蒋介石的蠢蠢野心，她心里比谁都清楚。果然不出所料，在抗日战争进入到白热化阶段时，蒋介石终于忍不住偷偷搞起小动作。1941年，蒋介石发动了皖南事变，在共产党背后搞袭击，企图置共产党于死地。面对这样一场偷袭，宋庆龄气愤无比，他与何香凝等人联名通电，严肃批评国民党破坏国共团结战线，在国家危亡之际不顾大局，制造混乱。在宋庆龄与共产党的共同努力下，1945年，日本法西斯终于宣布投降，抗日战争取得了最终胜利。作为新中国建立功臣之一的宋庆龄，却在建国时被极力反对担任中央政府主席，尤其是宋庆龄的好友周总理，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1949年10月1日，当毛主席在天安门上庄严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之时，宋庆龄顿时潸然泪下。这一天，他等得太久了，他终于完成了孙中山先生的愿望。然而就在前一天的9月30日，宋庆龄却被全党反对担任中央政府主席。鉴于宋庆龄一直致力于中国革命，并在长期的战斗中始终服从共产党的指挥，在国共十年对峙接近尾声之时，毛主席萌生出了让宋庆龄担任中央政府的主席，而自己担任党中央主席的想法。这一主张一经提出，迅速遭到全党反对，又以周总理最为坚定。这就更加令人感到好奇。周总理和宋庆龄是关系十分融洽的朋友，二人曾一起并肩作战，甚至周总理还将其称之为国之瑰宝。在20世纪30年代的白色恐怖时期，蒋介石一手遮天，国民党特务对宋庆龄实施了十分严密的监控。就是在这样艰难的处境下，宋庆龄坚持秘密和中共地下党保持联系，并与周总理完成了一次极为难忘的会面。当时二人一见如故，周总理对国内环境深刻而又独到的分析深深打动了宋庆龄，同时他也在以周总理为代表的共产党人的身上看到了中国革命取得胜利的希望。正是这一次的会面，更加坚定了宋庆龄紧随共产党的决心。1949年5月，上海成功解放，宋庆龄终于能够公开身份，与上海人民共同欢庆。眼看胜利在望，毛主席等人决定将宋庆龄接往北平，共同见证新中国的诞生。不料，被宋庆龄婉拒了。原来，北平之于宋庆龄是个不愿回想的伤心地。孙中山先生的逝世，先生遗体从北平移送至南京中山陵的送灵仪式都发生在这个地方。宋庆龄实在不愿再度回到那个悲痛的城市。而了解到实情后，中央决定派周总理的夫人邓颖超前去上海，带着毛主席、周总理的亲笔信劝说宋庆龄。拳拳至诚之心着实令人感动。1949年8月28日，宋庆龄乘坐火车到达北平，车站站台上，毛主席亲自迎接他的到来，一起见证这一伟大的历史时刻。在这之后，周总理也明确说明了反对宋庆龄担任中央政府主席的原因。其一，是毛主席带领中国革命走向胜利，带领中国人民站了起来，所以担任中央政府主席是众望所归的，如若让宋庆龄担任，恐怕难以为。其二，虽然国民党退守台湾，但大陆上仍有很多国民党特务，且蒋介石一直记恨宋庆龄，担任如此重要的职位，恐怕目标更大，不利于保护宋庆龄的安全。这两点原因一出，立刻说服了党中央的其他领导。
于是，在征得宋庆龄的意见后，大家一致决定宋庆龄当选为中央人民政府副主席，并于1981年授予宋庆龄中华人民共和国名誉主席的称号。一代国母为了心中的爱国理想奋斗一生，在中国革命陷入低谷之时，她能够大胆站出。面对国民党反动派的残酷迫害，她没有选择屈服。在人生的荣誉时刻，她不贪恋名誉财富，生活平淡且简朴。毕生秉持中山先生之遗志，1981年宋庆龄女士与世长辞，终年90岁。这样的时代伟人值得后人始终铭记。